Leo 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要来看维京人对上塞尔特人。这场比赛是 TCI 冠军邀请赛。那先来介绍维京人。维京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步兵单位血量会有加成，而且他的码头处的战舰单位也有折扣，所以维京人很适合打这种海陆混合图。那维京人的工兵呢，也是蛮厉害的，有这个金冠维这个维京狂战士帮，好，可以增加一攻的强弩伤害。那维京人的后期组合通常都是打步兵配上强弩，但是城堡时代可以利用自己的免费轮走技术跟手推测，爆出大量经济之后转出这个骑士，所以维京人城堡时代也是很适合打这个骑士爆，大概可以出个六到七只左右前压，然后后面再转出自己的弩兵，然后到帝王时代转步兵还有强弩的部分。那后期还有大冲车可以用，所以维京人的工程也是蛮厉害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塞尔特人。那塞尔特人呢，最大的特色呢是这个松兰武士哦，步兵跑得非常快。那他的伐木技术呢，也是非常快的伐木文明，应该算是最快的伐木文明了。那塞尔特人的骑士呢，算是比较弱一点，虽然他有游侠，但是没有三级马凯跟品种的关系，所以游侠有点堪用哦。那工兵部分的话也是偏弱一些哦，没有三级射，也没有三级防，所以出战矛兵的话去挡对方的工兵也是会有点吃力哦。而且维京人这边是有多一攻的关系哦，所以强弩的部分可能只能靠自己的松兰武士，或者是打这个弩炮啊、弩炮头车哦都可以。塞尔特人在这种地图来说，他最强大的地方应该是木头获取量很多，所以打码头的话，渔船可以更早出一点。还有这个战舰可以多出一点，三码头开出战舰也是可以考虑的。那到了城堡时代的话，也可以打他的塞尔特人比较强势的打法，这个伸头战术。那伸头战术这张地图其实离得蛮近哦，所以可能会有奇效，但是前提是要把这张地图中间空下来。如果这个海域没有空下来的话，很容易会被自爆船给炸个一波，导致自己的伸头战术容易被挡下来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看到，好，维京人这边是选择打棒棒，这个我们民兵开局。那民兵开局是开两只分头走，这个蛮特别的。好，这边看到码头，但是看到维京人这里是没有下码头的哦，他这边是打一个棒棒前压，不下码头。还有打算可能是到了封建时代才会按下自己的码头。哎呦，这边怎么开尾了？直接拉村民开搞啊！但塞尔特人这时候已经升到了封建时代，正在升级当中。维京人稍微慢了一点，因为出了两只民兵的关系哦，肉量会稍微需要再等一下才可以补上。好，这边看到棒棒在后面直接开扁，这边想要盖采矿地，但是取消了。好，再补下一个，不在上方的位置。这边好想围进去，对，走进去之后开始围，这样民兵就不能骚扰到挖金矿的村民了。那这边挖金矿主要的用意哦，是要来出这个战舰哦，工兵可能会晚点下啊，他可能还是会先按一支战舰，然后再补下自己的军营，再转出射箭场。因为要转出工兵的话，需要350木头，其实蛮多的。那战舰的话是马上升到封建时代就可以按了。好，这边看到村民拉过来一起打架，第一时间收掉了棒棒，后方的伺候也在输出，但是被集火稍微拉扯一下，自己南方的村民血量有点低，这边用刺头卡了一下村民的退路，血量剩下一点点，看来是要被刺头给搞定了。哎，结果最后回去打了刺头，残血的村民跑掉了，虽然右这边少了自己的刺头，但是村民活了下来，还算是一个不差的交换。塔道这边是要利用自己的村民把这个码头给封起来。那封起来之后，他就不能用这个码头去盖战舰出来了，因为他是完全被封死了。好，但是这边这边有个木墙，用这个渔船卡位，让这个红色的村民不能去盖木墙。OK， 有这个角落的话，战舰就还可以出来了。哇靠！这一场真是前期的细节打好打满了，哇，很多细节操作。这个如果平常在看 RP 没有仔细看的话，不知道他们前面在干嘛。
好，那这边出了火战船，火战船这里补下之后也补下了射箭场，非常快速。这里有补一个军营，好，工兵战舰，好，直接开始出火战船，哎，卡在里面，尴尬了。好，这边赶快烧一下木墙，至少还出得来啊。如果这个木墙没有，如果有盖起来的话，战舰应该是出不来的。那这个还可以出来，那还没有问题，这个木墙烧掉就可以出来了。但是还是涂掉，稍微慢了一点，有点让他这个第一时间哦，没有办法到维京人这边的码头进行骚扰。好，那塞尔特人这边补下了一根箭塔，开始要来骚扰。这边要打连环塔吗？看起来没有，稍微的用箭塔骚扰而已。好，这里补下了大石墙，直接浪费这个石墙去围住家里。好，这边木墙开始烧出来了。左边部分也是有下了一个码头，但还没有出任何的战舰。这边工兵第一时间已经到达家里。维京人这边选择直接下大石墙，不想要被对方戳破很多洞。好，萨尔特人现在有捕鱼优势哦，肉量经济来说是比萨尔特人还要好的。但这边是拉了四村出去插箭塔的关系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右下方哦，这个工作效率哦，其实有被减缓一点点啊，80% 的工作效率变成68%啊，大概差了13% 的工作效率，所以右这边哦，可能要再拿这些村民哦去做更多的事情啊，不然就是直接在他家原地开挖石头，然后再补一根箭塔啊，双宝。啊，这个双箭塔，哎呦，这只刺头居然收掉了这个渔船，哇！结果右的渔船全部被打掉了，好像被刺头打的样子。好，三箭终于开始在输出，左边的工兵绕到了后方，这边后方能打出去吗？看起来还是有点困难。维京人这边投掷了一根箭塔之后，还码了100石头，但石头还差5，所以还是不能再补一根箭塔。好，这边又决定拿村民来贬对方的码头，这个码头可能很快就会被解掉了。但是这里有出自爆法，如果一出来说单位都聚集在岸边的话，一出来自爆，这边的村民哦跟弓箭手都会被炸死哦，所以这边要稍微小心一点。好，右这边补了一个木墙，避免他从这边出现，然后直接炸了一波。如果从左边出来的话，还可以接受。OK， 因为看到这个木墙的关系，所以维京人这边选择了全取消这个自爆法。OK， 这边两边的细节打好打满，封建时代就这么精彩。好，那这边塞尔特人捕鱼继续捕，后方农田只撒了2片，好，点下了一级色。那待会应该还是要稍微撒下农田哦，不然他这个农田的获取肉类效率哦太差了。好，维京人这边点下了一级色。右这边再补了一根箭塔，在左边的位置，但维京人已经有所准备。那右为什么要这样子打？主要是因为他有看到他的石头遗漏在外面了，主石在外。好，后面就去射击，但是看起来快要盖好了50%。好，先射一下对方的工兵。好，血量残掉的村民就往后拉，然后再让血弱的村民继续往前盖。但自己的箭塔快要盖好，直接收村，两边几乎同时盖好。好，这边直接用弓箭手进驻哦，就可以增加这个箭矢数量，就不用像塔套这边哦，维京人需要放自己的村民进去哦，增加伤害。好，那待会维京人这边再补两支工兵进去哦，也可以达到像右这边的效果。好，塞尔特人这边补上了一级农，维京人这边补上了一级的工兵铠甲，两边打一个偏工兵路线。那塞尔特人呢，其实也很适合在城堡时代啊打这个工兵哦，就主要是因为他的伐木有加成，所以不管你要出大雪啊或点弹道雪，压力会比其他文明更小一点，而且一样有拥有二级色，所以不是二级色，一样拥有这个奴兵的升级哈，也有二级色的关系，所以其实打工兵也是没问题。那即使城堡时代不打骑士，也不打这个身头工兵，加上，哎呦，这个有点危险。
加上这个工兵加投石车，这个组合其实蛮强大的。然后为什么是配投石车？最主要是因为塞尔特人的工程器是有这个攻速加成的关系。因为你出工兵的时候，对方都通常会出毛兵嘛，那毛兵会克制你的工兵。那如果你出投石车的话，又可以压制对方的毛兵哦。所以塞尔特人打这个工兵配投手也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好，那维京人这边由于农田撒的比较多的关系，肉类第一时间比较充足，好，点下了这个城堡 stack。 那也因为是有免费的轮子，所以经济其实蛮好的。好，那塞尔特人这边则是农田补了一圈之后，稍微存下资源，被也点到了城堡 stack。 两边 stack 都算升的蛮早的，那我们先稍微加速一下下，两边可能要到城堡时代才会继续开打。OK， 这里继续补一些工兵到箭塔里面，增加一下伤害。左边的村民想要打进去，好，这边进去插一根哨站，看一下里面状况。结果这里补的是一根箭塔，哇，这边又看到维京人这边补一根箭塔，有点爽，有点骗到他盖箭塔啊。这个箭塔其实没那么必要。他可能以为他敲下去那个哨站是箭塔啊，就盖完才发现是哨站啊，也有可能。好，这边两边会射。好，维京人移上城堡赛，出了维京大战船。那维京大战船呢？这个单位哦，是射速很快的战舰，而且他射出的箭矢数量是三支啊，射的数量很多。而且补下二级射之后，攻击力也会再有所提升哦，七加二的伤害变成九攻。OK， 这边维京大战船优势慢慢打出来，左边想要下一根箭塔守住这个海域哦。好，渔船可能要先撤退，大战舰已经开始在骚扰。好，塞特人这里补下了弩炮战舰的升级。那前线呢，则是放下了投石器，这个工程器制造所可能是要来出投石车开始前压，然后待会可能要再补一个修道院。那这边修道院的好处哦，就是你不管是投石车啊，或是僧侣哦，打对方的战舰哦，都是相当好用的。但是现在木头不够多，点下一台投石车之后，木头短缺，变这里开了一座城镇中心哦，所以没办法补下其他的建筑。那维京人这边要打出去的话，其实很困难的。是我的话，我可能会先开农啊。对，这边的话开农会比较好，因为左边这个地区实际上你已经拿下来了，再投资太多战舰也很容易有点危险。虽然是可以拿下海域，好，这边直接三 TC 开农可以。那待会石头挖出去之后，再把这个城堡盖在这个位置。直接射爆他的工程器制造所码头箭塔哦，一次一根城堡可以收掉三个建筑物，其实是蛮划算的。好，塞尔特人城堡赛初期还是出了几只骑士。好，维京人这边转出了自己的僧侣。好，投石车开始在前压攻击维京人的城镇中心，血量掉得很快，一发可以打75滴血。两台的话就是150滴 ，OK， 这个血量会有点难修，而且塞尔特人的工程器的单位攻速很快啊，在对打的时候塞尔特人也是有优势的。好，维京战舰在城中心附近巡逻，但由于有箭塔的关系，这里没有办法轻而易举的去攻击敌方的码头。好，投车砸下，躲掉残血，三台投石车直接回撤，再投一发，两边互换，哇靠！维京人这边直接被换掉了一台，现在还要面对三台投石车，但是维京人的僧侣哦是偏弱的，所以要怎么去打这个僧头战术，是维京现在这边的课题。好，三台投石车继续往前走，投石车再砸一发，闪掉，
再一发，哇，又换输，两台投石车全部被换光。好，果然维京人遇到森投战术会比较难受，最主要是因为他没有救赎思想。通常遇到森投的话，可以出点轻骑兵哦，配上自己的僧侣哦，或者是自己也产出一些投车对打。那由于没有救赎思想的关系哦，维京人的解法只剩下两种，一种就是出骑士，然后搭配投石车哦去做解决。塞尔特人这里是没有配上自己的僧侣哦，其实蛮大胆的。维京人这边只要出个骑士就可以解掉了，完全没有防备啊！这个投石车后方有少量的骑士，好，这里再补下一个工程器制造所。好，这边进塔，然后被拆除了，血量掉得很快，三台投车拆瞭望塔，哇，里面的工兵被打出来。第一时间第一枪出去，但是被砸到绿发投石，哇，是三只工兵。这里再补一根箭塔，能够扛得住吗？这一局看起来维京人非常的危险。四台投车继续猛砸。维京人这边不出马，还有个原因哦，是怕后方其实他藏了很多僧侣，但事实上一只僧侣都没有，连修道院都还没下了。因为我们是上帝视角，所以才会觉得说，哎，怎么不出骑士去拆一拆就好？好，这边再砸个一发，砸掉。又这边经济其实还不错，村民数78村对上72村。那维京这边拿到海域之后，也没有马上盖下自己的那个渔船。是继续出维京大战船，继续想要控制地图。那这个海图里面船的船也越来越多了，看起来又还是想要反打一波战舰回去的。好，稍微加速一下下。好，这边战舰被抓到，火战船烧了一艘维京大战船，里面的战舰开始倾巢而出，这面的部分也是跑出来了一些战舰，直接烧爆了维京人的维京大战船。哇，这边维京很难受，怎么打都不太对。好，僧侣拉到左边可以去招降对方的火战船，但是有投石车的关系，然后稍微退一下。好，那这边维京有点下防御箭塔，稍微挡住一下这面了。这里补了两个马就开始在出骑士，这时候他可能意识到对方真的一只僧侣都没有，但是这时候维京人还没有意识到对方已经点下了帝王时代，自己还在开第四个城镇中心，经济时代都有点稍微落后，经济稍微拉近了一点，啊，不应该说经济现在是领先，村民现在是91对83村，而且还有免费的手推车的关系，经济非常的好。好，但是右这里也没忘记哦，手推车也有补下，经济效率非常的 OK。好，三台战舰应该是打不太赢。维京大战船最强大的地方就是这个拉打，我们俗称的风筝哦，就是拉打，放风筝。OK， 这个拉打打得很漂亮，战舰的优势又拿了回来。好，塞特人。哟，这边点下了一级的步兵防御力，待会可能是要来打一个松兰武士，已经开始慢慢产出了。好，松兰武士的移动速度非常快哦，1.38的移动速度，基本伤害就有11攻。虽然他防御力差了一点，但是攻击点完之后可以高达17攻的伤害哦，其实以步兵的攻击力来说算是蛮高的了。哦，这个自爆船炸了一波。一出来，两只马直接变成海中的饲料了。好，但这根箭塔拆掉了，这边要稍微跟码头拉开一段距离哦，才不会再被炸了一波。好，但是松兰武士开始往前突进，这边盖一栋城堡，想要给维京人这边最大的压力。
但其实应该可以再更贪心一点，往前走一点。他这个位置可以收掉两根箭塔，还可以控金。这根箭塔是稍微保守了一点，但我觉得也没问题。毕竟这种职业赛事里小心为妙啊。如果太深差，就会被维京人反扑回去，那就尴尬了啊。好，维京人这边也是持续不断村，就是点村民，也不急着上帝王时代，但还算是蛮惬意的。如果是我的话，我现在紧张死了，看到对方已经上到帝王时代。那这个时候对方上帝王，经济上是会输给好维京人的哈，所以这边还是要稍微等一下科技哦，然后巨型投石机出来之后慢慢深退哦，才不会一次损失掉自己的大军哦。那如果这边损失大军，经济又还没起来的情况下，就会有点危险哈。所以塞尔特人第一时间也没有急着往前推。好，那维京人这边在中间补下了城堡。中间这一块黄金金矿是非常重要的，这边出战舰哦，也是为了要来守护住这一块的区域。好，那如果右这边没有打算打海战的话，就会有点危险，因为他可能会面临断金的可能哦。这个金矿挖完了，就只能到这个岛上去挖了。好，补下了一个航海技术，还有化学，好，我已经补下了。这边维京大战舰遇到弩炮战舰有点麻烦，人家是帝王时代的战舰啊，自己还没有升级好精锐维京战船，所以现在打起来是会有点稍微劣势的。好，这边终点的帝王时代，这边农田地区也要开始慢慢撤离。好，宋兰武士直接走到了后方，遇到城镇中心要直上吗？还是要稍微等一下呢？这里还有城堡啊。好，看到城堡直接拉走，不想要把这坨兵给送掉。控兵来说还是控得很好的。好，但是现在维京人开始可以挖中间金矿，这里可能要派更多村民过去哦。这样挖金矿的村民其实有点偏少。好，这里两台巨头把两栋防御箭塔拆掉之后，开始攻击城镇中心还有城堡。好，这边先打城镇中心哦，没有先打城堡。好，维京人这里点下了护卫技术，转出了装甲步兵的升级。那现在维京人哦，主轴还是打这个装甲步兵哦，主要是因为装甲步兵的升级后，血量是比维京人还要多的哦。虽然移动速度上是比维京人慢了一点，但是他可以拥有板甲这个软甲技术的关系哦，所以远防来说是比维京狂战士还要高的。生存能力强哦，自然就会变成主力了，对方就不好解了，自然就会输出的更多。好，这边直接用维京大战舰收掉了三台巨头，非常赚，而且自己一艘战舰都没损失。好，这边的部分维京人出了少量的维京狂战士，开始反击。那维京狂战士现在出来的时间点哦，通常都是打一个帝王时代初期或是城堡时代初期急需用兵的时候才会用的单位了。好，巨型投石机现在还有一台在输出。维京战舰没有忙着升级，对方也是在岸边地方点下一栋城堡，左边这栋城堡可能要撤走了，因为现在没有足够实力可以守住。OK， 这里赶快补一下维京大战舰升级。这里维京战舰不升级的话，肯定会打输哦。这个海一打输，基本上也宣判维京人这边输了哦。好，那右这边补下了一栋城堡，在金矿处的位置，将来安全的挖金，慢慢深推。陆地是打松兰武士，配上巨头的慢慢推进。海上方面是用弩炮战舰，配上巨型投石机慢慢攻城。OK， 这块金应该是能拿得回来了。右这边打得非常漂亮哦，海陆进攻，但是维京人的维京大战船已经升级好，但化学还没有补。好，那现在数量来说，32只对上弩炮战舰31只，两边打起来，结果会是塞尔特人稍微弱势了一点。维京大战舰的箭矢数量实在是很多。而且有些战舰在打这个采矿定的关系，输出并不是非常完全，稍微被压制住了一点。好，那右这边的聪明树已经追上了塔套这边，
维京人出兵出135对上131，这边的部分开始出了长剑兵，双手剑兵有点难补下，黄金不够多。好，这边的村民有点被骚扰到了。好，维京大战舰持续拆除对方战舰。好，但是中间巨型投石机可能守不住，长剑兵虽然升级好，第一时间要挡住有点困难。好，这边有很多村民在修理巨型投石机，但血量掉得很快，第一台巨头已经被拆掉了，后方的城堡也是无情输出当中，松兰武士直接硬扛着剑城堡的伤害，砍掉了两台巨头，然后选择了撤退。好，四台巨型投石机拆掉城堡之后，这里维京人会很难打，海陆两边都在忙着打架，维京大战舰数量还是偏向优势。好，这边应该是能打的，对方战舰剩所剩不多。哇，这个箭鱼很漂亮啊，咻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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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疯狂射射。好，松兰武士陆地继续突进，但是双手剑兵已经跑了，有升到双手剑兵的话就可以稍微扛一下松兰武士了，但松兰武士点上精锐的话还有三攻，那就另当别论了，双手剑兵是扛不太住的，所以维京人这边可能要赶快升到剑兵勇士哦，红天可能要再更多一点。好，这边有在闪，现在是且打且退，城中心又被拆掉了一座。好，看到双手剑兵又没有想要硬打，现在可能还是想要先控中间的图。好，但是战舰部分现在是又是打输的哦。维京人战舰出的还是很多，来到了40艘。好，这里补下松兰武士的升级，重型弩炮战舰还没有完全升级好。啊，已经升级好了，它没有三级射的关系哦，所以战舰会少一攻哦。好，那右这边预防性的点下了工会制度，因为待会有断金的可能哦，先点一下工会制作，待会买卖就会比较顺畅一点。好，这里这个交换看起来维京人还是占上了上风。好，但是陆战的部分呢，一直且打且退，剑兵勇士终于补了下去，双手剑兵这一波升级好，可能有机会扛得住，但是上方被盖了一栋城堡，这栋城堡如果被盖起来的话，维京人这里会很难处理哦，现在非常缺金哦。但是这边居然硬转出了火炮战船，维京人的火炮战船也是很便宜的，虽然便宜哦，但是我现在不太确定他拿维京战船是要来打什么，要拆对方的城堡吗？可能是哦。好，现在有这个优势哦。打战舰的话有点不切实际啊，因为这个火炮战船攻击速度，飞弹飞得太慢了。好，左边松兰武士是个一大问题，我觉得海上问题现在不大，重点是这个陆地上的问题。农田一直被拆，维京的肉量减到只剩20个人在种田，而且这里不撤的话，村民又会被解决，所以一定要赶快往后撤，这里补下更多的军营。好，火炮战舰有点操控失误，被收掉了一台。好，但是可以开始攻城了。弩炮战舰第一时间想要来抵抗。但是海上部分好像不用管了，哎，但是下方维京人这面硬扛住了松兰武士的推进，这边剑兵勇士打得很好。那现在剑兵勇士呢，血量是84滴血，哦，非常多。但是现在没有农田的关系，剑兵勇士可能量产有点困难。哇，海上的部分村民被屠了非常多，虽然维京大战舰可以第一时间抵抗住。这个火炮战舰就被拆除掉了，维京人继续海上进攻有点困难，陆地也快撑不住，这边稍微挡一下，盖了一个城镇中心，我觉得这边直接锁死比较好，但是有巨型投石机盖城镇中心很快又被拆掉。
好，这边剑兵勇士要上前打有点困难。哇，松兰武士数量太多了，哦，松兰武士收的是18攻啊，不是17攻。好，最后塔套这边打出了 GG。好，目前看到这边松兰武士的体质哦，真的是太好了，85滴血，然后攻击力14+4，遇到维京人的体质是84滴血的剑兵勇士哦。虽然松兰武士贵了一点，但是攻击力是优于剑兵勇士的一攻哦，而且跑速上来说也更快一些，非常的好用。那我觉得维京人这边最大的问题哦，是陆战这边一直且打且退哦，没有办法第一时间扛下来。那我觉得他的顾虑哦，是确实要把中间这边守下来哦，所以战舰出了太多，所以导致自己的陆战哦，这个木头量哦一直保持在高位数哦，没有第一时间哦及时转出大量农田哦，然后转出更多的剑兵勇士哦，这有可能是这一场的问题之一哦。哦，这场问题其实有点多啊。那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是由塞尔特人这边拿下了食物的胜利，哇，食物非常多，26000，很明显维京人这边一路被拆，所以没有农田可以支撑他的肉量。那塞尔特人的黄金呢，也是优于维京人哦。即使维京人中间的金矿有抢下来，但是也没有法安全的持续挖矿，那反倒是自己的金矿还被挖走，冶金的部分也是，而且连生物都输哦。那石头部分也被塞尔特人这边挖走。所以导致自己的城堡跟房屋建塔有点盖不太出来。那这场的关键哦，我觉得关键点是在于前期的这几波打斗，还有塞尔特人的投石车哦，一直处于一个优势状况哦。那维京人第一时间哦，也没有出奇是去拆投石车的关系，所以让那四台投石车哦，一直输出到他伤到一点经济了。我觉得关键点应该是在那一波四台投石车拆掉城镇中心的时候，就已经决定一半的胜利了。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